就在今晚24时，国内油价将迎来年内首个三连跌。11月30日，上游新闻记者从油品分析机构获悉，根据预测，在经历今晚的调价以后，通过连续三次下跌，国内汽柴油累计下调均将超过1元每升，油价可以迎来三连跌。主创资讯油品分析师孟鹏告诉上游新闻记者，原油在供应过剩、需求疲软、美股暴跌等利空消息影响下，本季价周期内国际原油呈现大幅走低态势，其中布伦特在近一年内首次跌破60美元每桶，导致变化率处于负值内连续深跌。根据周创资讯测算，11月29日收盘，国内第四个工作日参考原油变化率为负 10.90%， 对应汽油下调540元每吨，柴油下调520元每吨，折合升价意味着92号汽油下调 0.42 元每升，0号柴油下调 0.44 元每升，加满一箱50升油箱的92号汽油将减少21元。从油耗方面来看，100公里油耗在8升月行驶2000公里的私家车为例，在下个调价周期开启之前的半个月内，私家车主出行成本将节约 33.6 元。100公里油耗为38升月行驶1万公里的斯泰尔重型卡车为例，在下个调价窗口开启之前的半个月内，出行成本将减少约836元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根据卓创数据监测模型显示，在三连跌之后，国内汽油累计跌幅已达1425元每吨，折合升价92号汽油累计下调 1.12 元每升，柴油累计跌幅1375元每吨，0号柴油累计下调 1.17 元每升。后期来看，俄罗斯虽然同意减产，但减产规模不出，始终无法令多头心安，而美国原油库存接近高位依然施压油价，油价反弹乏力，因此下一轮调价窗口即12月14日24时，国内成品油零售限价下调或搁浅概率较大。上游新闻记者刘汉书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